高雄桥头民宿推荐，绿绿的家，保留怀旧老宅特色的同时，结合了现代化设备，位于交通相当便利且临近老街的位置。民宿后方还有免费的公有停车场，相当方便。主打怀旧风格的旅宿环境，让人回到美好70年代。民宿还有提供公共休息区跟小厨房等可以使用。房间风格以简约温馨的装潢设计作为主基调，复古双人房将红砖瓦与磨石子地板保留下来，豪华双人房走白色系的轻奢华风格，典雅欧式浴缸打造出别具一格的卫浴空间，亲子家庭房取跳靠式的楼中楼格局，由木质百叶窗营造出明亮的光环境，住进老街上的丽丽的家，回味怀旧时光。还想知道更多美食旅游的资讯吗？那别忘记订阅台湾旅行趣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哦。